凤凰美洲新闻由选择 State Farm， 让您稳健一生。分享让飞行更愉悦，长荣航空，劳力士华人独家代理李新华翡翠金城，中国东方航空，全新启航，静候您到来。华明胜律师事务所联合赞助播出。加州警方确认枪击案枪手身份。特朗普延长911赔偿基金至2092年。2019华捷美洲赛区训练营拉开帷幕。晚上好，欢迎收看7月29日的凤凰美洲新闻。新闻首先带您来关注，加州警方在29号确认大蒜节的枪击案的枪手身份是当地一名19岁青年。加州吉尔罗伊市警察局长史密西确认，28号大蒜节上枪击案的枪手为19岁的当地居民，在枪击案发时被警察击毙。As soon as he saw the officers, he engaged the officers and fired at the officers with that rifle.And I had 3 officers that engaged the suspect. And despite the fact that they were outgunned with their handguns against a rifle, those 3 officers were able to fatally wound that suspect. And the event ended very quickly. 枪案造成3人身亡，死者中包括一名6岁男童、一名13岁女孩和一名青年男子。And we got a call from someone saying that my grandson got shot.His mom, his grandmother, his other grandmother. So we ran out looking for them. My son is the first one who got notified where they were. And I went from hospital to hospital looking for him, but my son told me that he was over here and he came over. But when I got here, he was already dead. 总统特朗普在29号也就这一事件做出回应。Before I go further this morning, we express our deepest sadness and sorrow for the families who lost a precious loved one in the horrific shooting last night in Gilroy, California. So we're praying for those who are recovering right now in the hospital. Some very, very serious injuries. We reaffirm our national will to answer violence with the courage, determination, and resolve of one American family.We will continue to work together as communities and as citizens to stop evil, prevent violence, and protect the safety of all Americans. 在29号的新闻发布会上，警方表示仍在调查枪手的动机和可能存在的第二名嫌犯。凤凰卫视罗燕、徐涛，洛杉矶报道。另一方面，美国总统特朗普29号签署911受害者赔偿基金法，将明年到期的赔偿基金延长70年，运作至2092年，涉及资金102亿美元。特朗普当天签署的911受害者赔偿基金法，使得2020年即将到期的赔偿基金延长70年。美国政府在未来10年将支付102亿美元赔偿金。早前，这份延长赔偿金法案在本月23号，美国联邦参议院以97票对2票的压倒性票数通过。You lift up our communities, and you remind us all what it means to stand united as one nation under God.For your entire lives, you have gone far beyond your duty to us, and today we strive to fulfill our sacred duty to you. We love you, we honor you, and we thank you. God bless you all. 原本基金在2001年到2004年发放约70亿美元，赔偿2880名911事件罹难者家属与2680名伤员。目前约有1.76万宗赔偿申请正在审查中。今年2月，基金负责人表示，因资金短缺，未来赔偿金额将减少50%至70%。纽约市消防局在本月的一份声明中表示，911事件令纽约损失343名消防成员后，因为废墟尘埃引发的疾病，在随后的数年中夺走200多名纽约消防警察的生命。当地时间18号，纽约又有2名参与救援的老兵因病去世。凤凰卫视陈清伟、江广富，纽约报道。
2019中华小姐环球大赛正在如火如荼地进行。近日，北美赛区的训练营正式开启，世卫佳丽将展开为期一周的集训，共同迈入美洲赛区总决赛。在过去的两周里，世卫佳丽通过层层选拔，最终入围2019华姐美洲赛区总决赛。近日，佳丽们首次聚集在一起，共同迈入集训夏令营。在这一周时间里，他们将经历体力和脑力的考验。声音的魅力配音赛要求佳丽用音色塑造角色形象，透过声音的抑扬顿挫和语速的快缓变化，展现不同的角色性格。凤凰卫视美洲台副台长曾世平前去助阵，他表示美洲华姐是一个充满挑战磨练自己的舞台，不服输，不气馁，能吃苦，不怕累，保持积极心态，冠亚季军不是终点，但会成为改变人生的起点。另外，佳丽们还参加了官方照片摄影，美洲赛区总导演张天爱亲临上阵，为选手们指点仪表体态。张天爱博士表示，能够进入中华小姐美洲总决赛已经胜利，在未来的赛程中，友谊胜过比赛，团结努力胜过气馁抱怨，内在外在兼修，努力成为最好的自己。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另外，为表彰华裔在过去200多年来为建设加拿大做出的杰出贡献，卑诗省府宣布将今年的7月22号到7月28号定为中华传统文化周。在本拿比市举行的文化节暨温哥华泼水节庆祝活动，吸引超过20000多名民众共襄盛举。在大温哥华本拿比中央公园史旺格球场举行的2019中华传统文化节及第11届温哥华泼水节庆祝活动，特邀多位加拿大三级政府代表、中国驻温哥华总领馆、社区侨领出席。主办方表示，今年正值加拿大建国152周年，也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0周年，各界共襄盛举的同时，也凸显加拿大多元文化。今年呢，除了我们中华传统文化之外呢，邀请了更多的族裔来参与我们这个大舞台，而且大家能看到我们这里有更多的摊位和更多的这个美食，所以我想呢，今年的规模呢，无论从规模上、从形式上、从我们的这个内容上，都超过往届。在当前啊，中加关系遇到一些困难，能够民间做一些事情，能够让我们民间的火种继续烧热，能够体现我们民间的优势，特别的重要。今年卑诗省府也首度宣布，将2019年7月22号到28号定为卑诗省中华传统文化周，表彰和纪念华人社区200多年来为建设加拿大卑诗省做出的杰出贡献。更强调，华人发展的历史是加拿大发展史的重要组成部分。What we need in here in this society is more promotion, more understanding. So.With different groups, so that we can make a better society. Chinese culture is certainly a huge part of our city, and we're very pleased to welcome it to our city, to see all these great colors, great dances, great events going on. It's exciting. 凤凰卫视吴景、伊明江、温哥华报道。好，广告过后，我们来看更多的消息。感谢回来，我们来看今天来自美国各地的简讯。民主党总统参选人将于周二、周三晚展开第二轮辩论，其核心议题之一便是移民问题。6位2020民主党参选人都提出了全面的移民计划，尚未推出完整计划的参选人也纷纷在采访中表述自己的移民立场。桑德斯、哈里斯和卡斯特罗曾公开表示，他们将在上任100天内宣布立法，为1100万无证移民提供获取公民身份的途径。因斯利表示，他的直接行动包括停止建造边界墙，以及恢复奥巴马时期的儿童移民暂缓遣返计划。前住房及城市发展部部长的卡斯特罗首先提出彻底改革移民执法，呼吁废除将非法进入美国列为联邦罪名。沃伦呼吁终止当地执法部门作为联邦移民官员的代理人，并承诺会将接收难民的人数扩充到特朗普在位时的6到8倍。他还提议优化庇护申请程序。贺锦丽则呼吁采取行政手段，扩大移民暂缓遣返计划，并将 Dreamers 的移民身份改为合法移民。最近的一项研究发现，一些常见药物可使痴呆症或痴呆样症状的风险增加近50%。
根据发表于 JAMA 内科医学的研究，发现55岁以上服用抗胆碱能的药物的人患痴呆症的几率增加。由于存在这些风险，有医学专家说患有痴呆症的患者不应服用这些药物。然而，该抗胆碱能成分却广泛出现在各种药物中。抗胆碱能药用于治疗多种疾病，包括抑郁症、帕金森病病状、膀胱控制和失眠。数据估计，四分之一的老年人服用抗胆碱能药物。研究总共跟踪了英国20多万服用强效抗胆碱能药物3年的人，发现痴呆症风险增加了49%。夏季高温干燥的天气使野火频发，西部至少有16场野火肆虐。周日在加州奇诺冈附近的野火侵吞了150英亩土地。本周预计整个西南地区将再次出现3位数的高温，加州、内华达州和亚利桑那州的部分地区的温度将超过100度。加州中部的部分地区发布了高温预警，拉斯维加斯预计将达到110度。到了周中，季风暴雨天气可能会使部分沙漠地区温度下降。另外，东北地区也发布了高温预警，预计高温会持续到周二，温度将达到近100度。与此同时，中西部的一个风暴系统及其相关冷风预计会给堪萨斯州到威斯康星州一系列地区带来暴风雨和大雨。爱荷华州部分地区可能会看到2到4英寸的降水量，引发洪水泛滥。凤凰卫视综合报道。我们来关注一组来自两岸三地的短消息。29号，广东省广州市全球唯一的大熊猫三胞胎萌萌、帅帅和酷酷迎来了5周岁生日。30组来自全国同样5岁的三胞胎们也齐聚广州，跟酷帅萌一起庆生。小朋友们来到野生动物园为大熊猫三胞胎送上生日祝福，现场有长达10米的生日大蛋糕，还有为酷帅萌特制的竹子果蔬蛋糕。来自四川的大熊猫菊笑于2014年7月29号在动物园诞下酷帅萌3姐弟，这也是全球目前唯一存活的大熊猫三胞胎。据饲养员介绍，三胞胎都已成年。去年12月，姐姐萌萌首次回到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参与国家大熊猫繁育计划。今年6月传来怀孕消息，引发全球大熊猫粉丝的关注和期待。国务院新闻办公室29号举行新闻发布会，介绍对香港当前局势的立场和看法。国务院港澳事务办公室新闻发言人杨光表示，香港发生的游行示威和暴力冲击严重影响了香港的法治、经济民生和国际形象。他强调，中央政府坚决支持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林郑月娥带领特区政府依法施政，希望香港各界抵制暴力、守护法治，尽快走出纷争。杨光还指，希望香港市民能够看清极少数激进暴力分子的真面目，看清那些反中乱港势力的险恶用心，共同反对及抵制他们乱港祸港的行径。国民党28号召开全台党代表大会，正式提名高雄市长韩国瑜代表蓝营出战2020，副手人选也备受关注。韩国瑜目前提出需具备财经专业和国际事务背景，了解科技产业等条件。各界焦点指向前行政院长张善政。张善政今年2月曾表态也要参加大选，6月时态度变得弹性许多，没有加入任何政党的他始终与国民党维持良好关系。担任政务官期间也获得蓝绿两营的一致好评。虽然相关人士尚未得到当事人证实，但被评估确实是能为韩国瑜加分的安排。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好，休息过后我们再来关注今天的财经消息。另外，在财经方面，投资者聚焦本星期的美联储议息会议以及美国7月非农就业指数，美股周一收盘涨跌不一。我们来看星期一美国华尔街股票市场走势情况。美股在周一早上一开盘就是呈现一个涨跌互见、窄幅横向盘整的格局，全天都是变动不断。收盘时，道琼斯平均工业指数是略微小幅上升作收。星期一呢，影响市场的主要的消息面，一方面当然投资人继续关注公司盈利消息状况，另外呢也是有些公司收购和合并的消息对市场也有一定的影响。但是最主要的呢还是宏观经济方面的消息面。首先是联邦储备局这个星期的一连两天。
天的议息会议，以及本周即将恢复的中美贸易谈判。投资人预定在星期三联储将会宣布降息，但是高度关注的是联储的货币政策倾向可能会暗示今年之内还会降息几次。那么从经济专家到市场投资人的看法有一次有到三次不等。另外期盼联储降息对石油价格也有一定的支持，所以在周一的时候呢，石油价格是小幅上升了1.2%。收盘时，纽约商品期交所德州新天油是$57一桶作收，黄金也受到投资人的追捧，在星期一也是呈现了一个小幅0.47%的上升，保持在$1425美元一盎司的这个价位。另外呢，十年长债收益率变动不大，略微呈现小幅下降2.06%。市场整体来说是审慎心态相当浓厚。观望场外呢，进场意愿不强。以上是星期一情况，凤凰卫视庞哲纽约报道。我们来关注今天世界各地的全球财经指数。另外在社区新闻方面，由美国英龙传媒、美国城市卫视携手东方卫视、灿星制作主办的第六届中国达人秀美系海选决赛于近日在洛杉矶落下帷幕。本次比赛经过海选激烈的竞争与淘汰，共有12选手成功晋级第六季中国达人秀的决赛。本次晋级决赛的选手都来自多元化的种族与背景，而在当晚的比赛中，现场观众既能看到精彩的中国功夫，也能看到神秘的腹语表演，还有舞蹈表演以及美声唱法等多种类型的节目。此外 ，GMK 模特传媒学院院长李敏、副院长于晓带领的模特儿为中国达人秀开场，受到热烈欢迎。那么希望今天在这个舞台上能看到美国来自各地的这个达人能够展示他们的才艺，然后呢，希望他们能够带着这个各自的才华，能够到中国去参加中国达人秀的这个比赛，能够带着我们美国的这些华人，或者说对中华文化喜爱的朋友们的这一份的这个才华，能够跟中国的达人们一起切磋，共同在舞台上实现他们的梦想。经过多轮激烈的角逐，三号选手尹子慧获得第六季中国达人秀美西海选冠军和最佳人气奖。在随后举行的颁奖仪式中，由美国英龙传媒董事长苏元涛和西科文纳市副市长吴桐怀等嘉宾和评委代表为冠亚季军的获奖者颁奖。那尤其这个是 American Got Talent， 现在变成是我们美西 Got Talent， 有那么多这些非常优秀的小孩子来表演，那我希望他们将来非常的成功，同时希望他们到上海去以后也为我们 南加州为我们这个地区增加光荣，希望他们一切成功。中国达人秀节目曾经连续三季打破了中国电视综艺类节目的收视记录，是东方卫视的王牌节目。作为一档致力于打造零门槛的选秀节目，中国达人秀旨在让拥有才华和梦想的任何一个普通人都可以展示天赋和潜能。凤凰卫视十一记者林汉琴洛杉矶报道。一场名为嬉戏的中国少儿艺术展今日在加州大学洛杉矶分校拉开帷幕。据了解，本次艺术展由中国少儿文化艺术基金会所发起，并由中央美术学院美术馆公共美育研究中心作为学术支持。出席当日开幕式的有南加州蒙特利公园市市长梁乔汉、中央美术学院美术馆负责人任蕊、至美国际教育交流中心负责人林清宇、陈志安等。展出的主体由8位9至13岁的小艺术家们所创作的多幅风格迥异的艺术作品所组成。他们，在国内用自己特殊的幽默的语言来重新定义了中国艺术，所以这一次呢，我们也非常有幸，他们就是不负万里，能把自己的作品带在这里面跟大家交流。本次展出的艺术作品均经过中央美术学院的选拔，选送作品以中国传统的水墨、烙画和线描等多种形式，表达了孩子自我内心世界，在传统文脉中重新注入新生代的灵魂。
孩子们用自己生动幽默的语言重新诠释了中国艺术，而画展不仅仅是一次艺术文化的交流，更多是给美国华人和当地居民吹来一股来自东方的艺术新风。我根据孩子们他们的创作的作品的选拔和他们对中国文化精神的一个理解，对中国文人精神的一个梳理，那么在文人精神之中，他们的共性就是嬉戏性，所以说这次的展览应用嬉戏性这样的来作为展览的主题。蒙特利公园市市长梁乔汉在嘉宾的陪同下观看了展览，并表示本次展览让他看到了中国少儿艺术的蓬勃发展，他也希望通过艺术人们可以更好地进行交流，并希望美中之间能有更多的文化交流。凤凰卫视十一记者林汉琴洛杉矶报道。另外，台美人奖学基金会近日在南加州举办2019清寒奖学金颁奖典礼，今年共有十位学生获得了殊荣。此次获奖的十位台美学生均以优异的成绩、社区服务领导力和文化传承的使命感受到评选委员会的一致认可，每人将获得$5000的资助。根据出席仪式的学子介绍，十位获奖者目前均已被多家知名学府录取，其中囊括耶鲁大学、密西根大学、约翰霍普金斯大学、加州大学伯克利分校和罗德岛设计学院等美国高等学校。台北驻洛杉矶经济文化办事处处长朱文祥在颁奖仪式上做主旨演讲，并感叹如今台美人越见良好的学习环境。那这些孩子基本上是来自不是那么富裕的家庭哦，我觉得也祝福这些孩子们，这一个他们其实是非常幸福的，因为能够生长在美国这么好的国家。那不要说因为自己家庭的这一个经济情况不好而让自己阻断的这个力争上游的机会，因为在美国这个社会是非常有爱心的人很多的，那今天就是做到一个很好的一个见证。联合创始人余崇孝和黄群燕在仪式上回顾了台美人奖学金基金会创立至今走过的历程。余崇孝表示，基金会成立的初衷是为了改变台美社区对慈善捐款的价值观，共同关注台美人对下一代的教育，支持他们对梦想的追逐。黄群燕介绍，基金会成立于2014年，经过5年的运营，已筹得善款$51万，共资助超过75名台美清寒学生。2017年推出返台暑期实习计划，基金会还与台湾教育部建立合作，共同资助台美学子在台的食宿费用。我们也希望他们看到有这么多台美人跟他素不相识，愿意把自己的成功跟财富与社区分享，也希望他们记住这一份情，等到他们自己有成功的机会，他会继续回馈给我们的社区，帮助更多台美人能够在美国生根立足。更重要的是，他有一个社会责任，他要了解全世界每一个人都要互相一起工作，没有人可以自己独善其身，大家要兼善天下。所以也希望透过台美人奖学基金会的帮忙，让他们知道他们未来的责任是非常重大的。另外，基金会董事会成员和历届奖学金得主也受邀出席颁奖典礼，大家齐聚一堂，共同见证基金会的成长，也为新一任奖学金得主送上祝贺。凤凰卫视江月妍、林汉琴洛杉矶报道。另外，在工商新闻方面，许氏人生近日迎来45周年纪念，为庆祝45周年及回馈新老客户的支持，许氏全美各授权经销店现正推出多种优惠，其购物网同时也推出了45周年庆酬宾回馈好礼三重叠加送的超值特价，欢迎大家把握难得的机会。我们来看一下未来24小时的全球天气情况。以上就是这节新闻，更多的新闻资讯请登录凤凰新闻微信平台，感谢的关注。
凤凰美洲新闻由选择 State Farm， 让您稳健一生。分享让飞行更愉悦，长荣航空，劳力士华人独家代理李新华翡翠金城，中国东方航空，全新启航，静候您到来。华明胜律师事务所联合赞助播出。